好姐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又要用卡片洗手啊！你不知道用卡片洗手，我手会更白吗？你这简直是暴殄天物呀！我不仅要用这些卡洗，我还要用我的便衣礼盒洗。哎，不行呀，二姐，六一礼盒里面有大头赛罗，不能洗呀！我的卡都我想怎么洗？哎，不能洗，二姐。不洗也行啊，那你给我找一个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给我。黑暗特利家签名卡啊！只要找到了黑暗特利家签名卡，就能拯救那些好卡跟六一礼盒了。二姐，你可千万别洗啊！我现在就去给你找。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，签名卡在哪个卡盒里面呢？这个不对，不是这个，应该是这个里面。咱们赶快拆开看一下。我只要拆到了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，就能把那些卡盒都拯救回来了。马金克星人、摩格巴萨、赛古梅格尔、马格玛星人、斯庞顿、幽娃白金卡、破灭奥加，这一包没有，再来一包。第二包，格斯拉王、桑德里阿斯、暴雷闪电、多拉库、赫尔贝洛斯。哎呀，只有大 S 二卡泰加跟拖雷机呀、啊！哎呀，这可一定要拆出黑暗特利家才行呀、啊，不然那些卡盒都没了。永恒闪耀特利家的签名卡，不行，我要的是黑暗特利家，来吧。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在哪呢 ？SS 二卡的泽塔奥特曼。哎，不行啊，这一盒里面只有一张签名卡了，这一定要是黑暗特利家呀。埃塔尔加、赛古梅格尔、凡顿星人、格斯拉王、贝斯塔。真特利家签名卡，完了呀，拆出来了，不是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呀。不过反正都是特利家，这两张应该也可以吧。二姐、签名卡来了，看一眼啊，真特利家签名卡，永恒闪耀特利家签名卡，怎么样呀？哎，我说的不清楚吗？我说的是黑暗特利家的签名卡。这都是一样的嘛。我看你今天是找不到了。别，千万不能洗啊，二姐！六一礼盒可有大头赛罗了，你等着我，我肯定给你找过来。大姐，出大事了！二姐拿着好多稀有卡在那吸收了，还洗六一礼盒啦！你个卖家，给我找他去！别，二姐说了，只要找到黑暗特利家签名卡，就能把那些卡盒全部救回来。可是我没有黑暗特利家签名卡呀！这怎么办？我找他去！别！哎，大姐，你这里有传奇版的卡盒了，给一盒给我，我把黑暗特利家拆出来就可以了。这真的不要我找他吗？真的不用，那真不用。我一定要把那些卡片跟六一礼盒全部救回来。第一包，加拉克龙王、盖内加古、泰迦奥特曼、巴库巴兹、穆鲁多、赫尔贝洛斯、S 尔卡阿斯特龙。第一包没有。第二包。泰莱斯通、路上古维拉、马格玛星人、斯庞顿、罗索奥特曼、SS 尔卡赛加奥特曼，这拿来干什么呀？第三包，一定要出签名，一娃白金卡、永恒闪耀特利迦，这个也不是我想要的，我要的是黑暗特利迦呀。黑暗特利迦在哪？US 尔卡签名卡，谁呀？太好了，是黑暗特利迦。这下六一礼盒跟那些卡片都有救了。二姐，别洗了，我找到了。我看一下啊，是不是这个呀？哎，这个就是我要找的那张黑暗特利迦签名卡。那太好了，六一礼盒跟卡我都拿走了。等一下，啊，你只给我找到了一张，这哪样？你只要看到一样。啊，还这样呀？选哪个呀？这，哎呦，我要这个六一礼盒吧。那这个我就拿去洗了。别，我还是要这个卡片吧，六一礼盒我不要了。那我就把这个给洗了。哎，对，别洗吧，我还是拿六一礼盒吧。要这个卡吧，小伙伴们，我到底是要六一礼盒，还是要800张稀有卡呀？我是铁柱哥，你们看，这里一共是20000张奥特曼卡片。今天我就要从这20000张奥特曼卡片中集齐所有奥特曼的3D 卡，你们觉得我能成功吗？咱们现在就来找找看，看一看。这个是戴达奥特曼，这个是小怪兽，哎，不是的，看看还有没有。这个也是怪兽，这个是，这是一个背景卡，这是啥呀？欧布奥特曼，这是泽塔奥特曼，都不是 3D 卡呀。看样子还是有点难度了，小伙伴们，赶紧给我点点关注，点点赞，咱们接着找。这里有一张，这个是 3D 卡的赛罗奥特曼。哎呀，咱们先把它放在这里。这里还有一张呢， 3D 卡的阿古卢奥特曼，一共找到2张呢，咱们再找找看。这里还有一张，这个是 3D 卡的雷杰多奥特曼。第三张，
咱们接着再找。嘿，这里有一张，这个是 3D 卡的泰迦奥特曼。找了这么久才找到了四张奥特曼的 3D 卡，看来要集齐所有奥特曼的 3D 卡还真不容易啊。不过我是不会放弃的。咱们看一看，哎，这里没有我想要的 3D 卡呀。看看这边，咦，这里有一张，这个是 3D 卡的特利迦奥特曼。嘿，咱们再找找看。嘿，没有了吗？咦，这里还有一张呢，这个是 3D 卡的捷德奥特曼。哇塞，看样子这里有很多的 3D 卡呀。咱们再找找看。咦，这个是 UR 卡的金古桥，这张卡片等级也挺高的呀，非常稀有的卡片呢，但是不是我需要的。咱们再到这边来找找看，看看还有没有，看看这边有没有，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卡片呀。诶，这个是，哇，还有黑钻卡的暗黑欧布奥特曼，这个是 UR 白金卡的特利迦奥特曼，这两张卡片不错呀，但是都不是我想要的。咱们再找找看。诶，这个是 SSR 卡泽塔奥特曼，这个也不是。诶，看到这个没有，这个是 3D 哇，还是电视卡的泰迦奥特曼呀，这张卡片是我要找的。咱们再来找一找。哎呀，小伙伴们，今天该不会要翻车了吧？不行，我是绝对不会放弃的，咱们接着找。哎呀，哎，没有 3D 卡呀。哎呀，咱们看一看，哇，这么多卡片，一张 3D 卡都没有呀。咱们到这边来看一下。嗯，这里也没有，这里也没有呀。哎，咱们找找这里。哎，哇，看到没有，这里有这么多 3D 卡呀。咱们看一看啊，这个是 3D 卡银河奥特曼，这个是布鲁奥特曼，这个是迪迦奥特曼，这个是特利迦奥特曼，这个是高斯奥特曼，哇，还有赛罗奥特曼。哎，一二三四五，一共有五张呢。哎，这里还有，这里还有，你们看，这个是艾克斯奥特曼，风马奥特曼，泽塔奥特曼，哇，有八张哎！这里一下就找到这么多张 3D 卡，看来今天是胜利在望呀。小伙伴们，我花了整整一天的时间，找到了这么多的奥特曼 3D 卡，咱们接下来看看都有哪些奥特曼吧。麦克斯奥特曼，银河奥特曼，泽塔奥特曼，银河奥特曼，迪迦奥特曼，阿古茹奥特曼，雷杰多奥特曼，盖亚奥特曼，泰迦奥特曼，特利迦奥特曼，令迦奥特曼。一共有78张奥特曼的 3D 卡片，应该都收集齐了吧？你们有谁能像我一样集齐所有奥特曼的 3D 卡片吗？有的话，下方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。UR 白金卡格力乔奥特曼，没错，要是你能找到相同的这两个卡架，哇塞，这上面的卡盒，还有啊，这一箱全部送给你。你今天怎么这么大方呀？该不会？你想的没错，只要你能找到，这些全部送给你。但是如果你没有找到的话，没找到的话会怎么样？你拆的卡盒全都原价赔给我。小伙伴们，要是没找到相同的卡片，就得原价赔卡盒吧。怎么样，听说你什么卡都找得到，敢不敢来呀？这我有什么不敢的，我分分钟就给你找出来。行，自己拿卡盒，让我挑一个，就这两个吧。二姐，二姐，哎，怎么还收到小花花了呀？这可是我的六一儿童节礼物。哎，原来是这样呀，帮我拆一下卡片吧。哎，怎么又拆卡？我没时间，忙着呢。哎呀，这都收到六一儿童节礼物了，我也送你一个，帮我拆一下嘛。传奇吧。对呀。行，那我给你拆啊。好嘞，我想要那张 UR 白金卡的格力乔，看二姐你能不能拆得到啊。白金卡这不很简单，多的是啊。是吗？ 3D 卡，哎，没有 UR 卡，不是这个，这怪兽啊。哦，啊，因为多的是呢，这也难得拆到呀。别急啊，还有很多呢，再给你找找。这包里面有没有啊？还是
是怪兽，这也不是格力桥啊。诺伊亚奥特曼，这格力桥是不是没有在这个荣耀版里面出呀？再看看这个第三包啊，该不会在你这个传奇版里面有吧？不会吧，不行。哎，看到格力桥了，是不是这个？哎呀，就是这一张，说来就来呀！谢谢你二姐，这个我也送给你了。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！哎呀，幼儿白金卡的格力桥奥特曼，跟你的那是一模一样啊！哎呀，挺厉害的嘛，一下就找到了。那当然了，只要有卡盒，我什么卡找不到呀？哎呀，吹牛，你等一下再吹。我来开始第二题了。第二题找哪一张呀？看一下。哎，老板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这是记得你拿的卡盒呀，等一下可是要赔钱的呢。哎呀，你还玩真的呀？那不然我这些卡盒谁来赔呀？行吧行吧行吧，我也没再怕了。就他了就他了。哪一张呀？ SHR 卡泰迦奥特曼。对呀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找到的。你等一下啊，让我先拿一下卡盒。随便这个，拿个这个，拿个这个跟这个。拿着拿着。大姐大姐大姐，这两盒奥特曼卡片是我送给你的六一儿童节礼物。哇塞，我还有六一儿童节的礼物啊，也太好了吧。哎，不过你得帮我找一张 SHR 卡的泰迦奥特曼。哎呀，这个容易啊，就在这个里面。这不在这里面吗？在这个十四弹的荣耀版里面啊。这样啊。是的。哎，能不能猜到那张卡稀不稀有啊？稀有。一包看看有没有啊。哎呀，布鲁，一张 3D 卡的布鲁奥特曼。看还有什么好看，是一个黑钻卡的阿古鲁奥特曼，这都不是你想要的。这一包没有啊。没事，我们再来开第二包。第二包有没有啊？是一个捷德奥特曼的 3D 卡。这个也不是我想要的。这个呢是幼儿卡的特利迦奥特曼。哎呀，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。没关系啊，咱们再开一包嘛。到底能不能？这个里面看见没有啊？你是不是要这个呀？ SHR 卡的泰迦奥特曼的绿盔。对对对对对，我要的就是这个，跟老板的是一模一样啊。那你赶紧走，这个都送给你了啊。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我就说嘛，你一定能找到的，给我看一下。SHR 卡泰迦奥特曼跟你的一模一样。哎呀，没错。哎呀，老板，你这些卡盒看样子都得归我啦。哎，别着急嘛。是吧，我都已经找到两张相同的了，你还要我找呀？找两张卡一定拿走我全部的卡盒。那还要找几张嘛？最后一张了。最后一张了。没错，我看一下是谁呀。就赛罗吧。欧尔卡的终极赛罗，这很好找呀。哎呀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找到的。我要是找到了，你说话一定要算数啊。哎呀，全部拿走全部拿走。那我就拿一盒奇迹版。一盒怎么才能出来呀？拿四盒。我要拿四盒。多拿点。行，反正这些都是我的了。二姐、怎么又来了？那张卡片可以啊，这不是又给你送礼物来了吗？那么好啊，说吧，有啥要求？我想要一张欧尔卡的赛罗奥特曼。欧尔卡呀？对，奇迹版里面不是多的是吗？你猜啊。好，哎呀，二姐，只要你猜到了，我都给你啊。那个，你这四盒奇迹版怎么着也得给你拆到呀。这包没有。来一包。又没有。欧尔卡的特利迦奥特曼，但是二姐，我要的是欧尔卡的终极赛罗呀。这个里面都出了一张欧尔卡了，证明奇迹版里面肯定有那个欧尔卡的赛罗啊。哇，对呀、对呀，那他再给我拆拆呗。行，我给你换一盒啊。啊哈，这包有没有？没有，只有特利迦。完了呀，这包也没有。再来一包。还是没有。哎呀，该不会拆不到了吧？你别急，还有啊。完了，又没还没有。再来一包。这个包装都是赛罗了，应该在这里面呀。不应该呀，应该有呀。艾克斯，欧尔卡的艾克斯也不是终极赛罗呀。看这么多都没有，你走一走。哎，二姐，你完了，没找到呀，这怎么办？来了呀，来，卡盒全部给你。等一下，老板啊，我没有找到你这个欧尔卡的终极赛罗，我只找到了欧尔卡的艾克斯，还有欧尔卡的特利迦。哦，没找到，好说，看这里。这是什么呀？你一共拆了我八盒我的奥特曼卡片，都是1240元，都是老顾客，40就不要了，2200吧。
老板，我还没有放弃要找呢，你怎么把钱都算好了呀？哎，你还要继续找？哎，卡和。哎呀，老板，你有点不寻常呀。这个欧瓦卡的终极赛罗是哪里面能出的呀？幸运版啊。幸运版？那幸运版在哪里呢？幸运版在哪里呢？我这里也有幸运版啊，我又不卖幸运版。是吧？老板你坑我呀。什么叫我坑你啊？你只要找到这张卡，卡和一样的送给你。你这里都没有幸运版，我怎么找到这张卡片呀？那我就管不着了，你还要不要继续拆了？我还继续拆个屁呀，你个老骗子。哎